提案是由 Azure Kman 带来的 Agripuzzle 农业天坑。我不知道名字怎么念，希望我没有念错。好，那隔很久我又来了。好，那这个是之前在那个面海上有提过，然后就是因为 Lonnie 拉的关系，所以我又重新跳坑了。好，那这是 Agripuzzle。那其实因为农业它其实是超级没有新手运的哦。那其实以前有提过超农业的专案，那这个是跟农药有关系的。那后来我带着这个进到公部门去做，所以这算是后续衍生计划，可是跟公部门没有关系。至于为什么没有关系，哈，那个在下午2:50的时候可以听我靠腰哦。那因为其实世界有很多就是超级多不同作物跟问题哈。所以其实不用纠结在台湾，我个人后来是这么觉得啦。哦，那这个专案其实我后来切成两个部分哈，一个是在比较无聊，但是其实非常重要，就是农业多样的资料汇集哈，还有就是资料共享哈，多语言跟多国家。那另外就是说在客制化服务方面，就是在应用面的话，有客制化服务、气候变迁跟农业资料的动态组合。那因为其实我上次在面海上的时候整理了农业相关的资料到底有多少，后来发现。事情真的不是我想的那样子哈，70种以上的资料必须要去做收集跟整合，其实非常可怕，超级可怕的。好，那这个专案其实它其实就是这个专案做出来之后呢，希望可以去 fork 给全世界各个就是对农业有需求、资料有需求的人。好，那首先就是它能够建构一个结构资料哈，那。不需要高度积极去收集资料，主要是要去建立一个就是各种不同的格式、哦、所以其实建立格式反而是我后来觉得非常重要的、哦、不同的国家它会有不同的格式，可是它能不能汇集或者是经过 AI 去转成、哦、接近或者是说可以共通的。那另外就是说把一些农业的知识跟资料，因为它很多其实做成 PDF 档或者做成各自各样的文字档，我会把它拆开、哦、用 AI 或用人力都可以哦、然后就是这是我弄的一个格式、哦、然后还就是这是就是那种就是服务方面、哦、就是 ICM 的指南、哦、因为其实农业它你要点技能点数点超多的、哦、那 OK， 所以口味 N 年又在大送提案、哦、只是说大到不行，所以需求的话有工程师前后端跟各个农业研究者还有 AI 中重度使用者还有文字整理需求、哦、那这是一个 Agripuzzle 的专案、哦、以上谢谢。谢谢。